我们用 A、B、C 三所城市来代表它原来住的地方。那这一个第二部分第一列、第二列、第三列的 A、B、C 分别代表我隔一年会搬到 A 城市、搬到 B 城市、搬到 C 城市的一个比率。好，题目告诉我第一个条件，他说A 城市、B 城市跟 C 城市，这是它占的比例哈。第一个 A 城市有30%会搬到 B， 30%搬到 B， 所以 B 的部分占了0.3的几率。20%搬到 C， 所以 C 城市会占0.2%的，20%的几率是0.2，所以会留在 A 的有50%，也就是0.5。再来 B 的城市有20%搬到 A， 所以这有0.2的 A。然后40%搬到 C， 所以这0.4。很明显，多少个会留在 B， 也是0.4。40%我们用0.4来表示。好，以 C 来讲 ，C 城市有30%会搬到 A， 所以这里就用我们的0.3。有30%会搬到 B， 所以这里我也停0.3。因此有40%会留在 C。好，我用这样的方式把它区分出来之后，接下来我就可以写我的转移矩阵。好，因为这个转移矩阵是告诉你，每一次我们搬完一次之后，下一次的那个百分比还是一样。所以我不需要每一次都去乘了哈，我直接把它写出转移矩阵就好。好，那我根据这个表格，我们把转移矩阵写出来。好，我的转移矩阵我们用 P 来表示，这里刚好是几阶的？几阶？这板都是阶，3阶，所以是0.5、0.3、0.2、0.2、0.4、0.4。0.3、0.3、0.4，好，这是我的转移矩阵。那我的初始值，我用 S0来表示。A 的人口有30%，所以是0.3。B 的人口有40%，所以是0.4。C 的人口有30%，所以是0.3。所以我的转移矩阵有，我的初始值也有。所以第一个题目它问你转移矩阵，我已经把它写出来了。好。第二个他问你的是什么呢？几年后？几年以后？2年以后。好，原来他住在 S0的位置哈，比例是这样子。2年后，所以我先算出第一年 ，P 乘 S0。好，0.5、0.3、0.2、0.2、0.4、0.4、0.3、0.3、0.4。好，所以原来的人口比例0.3、0.4，好，0.3，好，把它乘一下，开始乘。第一个多少？5、3、15， 2、4、8，数加8， 23， 3、3、9， 23加9多少？32，所以这里占了0.32。好，0.3、0.3， 9、4、4、16， 25， 25加9， 30。25加9是34，所以0.34。2、3、6、4、4、16， 16加6 20， 22再加12， 30几？30、34。其实你算出前面2个，第3个可不可以算出来？可以哈。好，这是第一个，经过1年后占的比例是这样子。它经过几年后？2年后，所以要算出 S2， 所以 P S1， 好，再乘一下，0.5、0.3、0.2、0.2、0.4、0.4、0.3、0.3、0.4，好，前一年的几率0.32，好，前一年人口的百分比了哈，0.32、0.34、0.34，好，我们一乘的结果。S2 等于多少？开始乘53，这个不好算了啊。这是16，对吧？5乘以32是160嘛啊。多少？第一个是0.33。多少？看一下，来算一下，咱们算一下，来第一个多少？16、160，然后0.33，第
第二个呢？算一下，第二个多少？0.334啊。第一个是0.33，没有错，没错嘛啊。那第二个多少？第二个是0.334，所以第三个应该是0.336。好，这是 S2。S2 的话是第几年的？第2年的。好，人口的比例 A 城口，不是 A 城口啊 ，A 城市的人口，所以 A 城市占了多少百分比？0.33，也就是占了33%。好，这是第2题的答案，讲得解释吧啊？那当然，我这边只算出 A 吗？不止，我还算出谁？还算出 B， 还是算出谁？还算出 C。他只问 A， 说把 A 写下来。在第3个，如果它变成稳定的状态，那人口比例是多少？稳定的状态。好，这边呢特别留意一下，我们稳定状态的时候应该怎么去处理。我们昨天在上课的时候有跟各位讲过，稳定状态的话是代表 xn， 对吧？经过好多次搬来搬去，用它固定的嘛，它会等于 p 乘以多少？如果按照这来讲 ，s2 等于 p 乘 s1， 所以 sn 是 p 乘 s 减 1。但是其实我们在昨天讲的时候，告诉你说，我不管 p 乘以 x 多少的时候，它乘完之后是不是还是等于 x？ 不管它乘以多少，是跟原来一样，就是不会改变的嘛。我一直在乘到最后，是不是这个 x 永远固定的？所以用 ps 等于 x 来表示它。所以，那现在我的目的就是要把 x 找出来。好，我的 p 我照写，注意看哦 ，p 照写0.5、0.3、0.2、0.2、0.4、0.4、0.3、0.3、0.4。哦，这边写小一点啊，没有事。0.5、0.3、0.2、0.2、0.4、0.4， 0.3、0.4。好，会住在 A 的有多少？我们不知道。我们昨天好像就用 SYG 嘛哈，或者是用 ABC。假设我们这个用 A， 这个用 B， 在 A 城市的比例有%A，%B， 那这个是呢，我们可以用 C 表示吧。不过我们刚刚有讲过，这个行加起来等于多少？1，是不是等于1？所以这里你可以定它是等于1减掉 A， 再减掉谁？再减掉 B， 了解吧？当然你也可以直接接定它就等于多少 ？C 也可以。我们昨天是直接定它等于谁？直接定它等于 C 好了。好，那这个值稳定状态的话，这个会等于 ABC。所以这一算 0.5A、0.2B 加 0.37会等于 A。0.5A 加 0.2B 加 0.3C 会等于 A。所以从这边一项我可以得到0.5一项过去吧啊，所以等于 0.5A 减 0.2B 减 0.3C 会等于0，好，这当做第一个式子。第二个式子是 0.3A 0.4B 0.3C 会等于 A， 好 0.3A 加 0.4B 加 0.3C 会等于多少？1、2会等于1嘛啊，所以 B 要改变，所以我可以写成 0.3A。0.3A 嘛啊，是 0.4B 会等于 B， 所以 B 向过来，所以是减 0.6B， 再加上 0.3C 会等于0，这是第二个式子。再看一遍啊 ，0.3A 加 0.4B 加 0.3C 会等于 B， 所以 A 跟 C 把它固定不动，那 B 的话在右边，我把它移项过去是减 B， 所以 0.4B 减 B 的话等于负的 0.6B， 这是第二式。在第三式的话是 0.2A
加 0.4b 加 0.47等于 c， 所以把 c 向过去减 0.6c 等于0，这是第几式？第3式。好，这里总共有3个式子，对不对？好，那我如果把第1式跟第2式两个一加的话，是不是只剩下 a 跟 b？ 对吧？是不是只剩下 a 跟 b？ 好 ，1 跟2加起来，1跟2一加的话，你会得到 0.8a， 会等于负 0.2 负 0.2负 0.6等于负的 0.8 向过去等于正的 0.8， 所以从这边你会发现 a 等于谁 ？a 等于 b， 我们把 a 等于 b 带到第3式里面去 ，0.2a 加上 0.4b， 我们就把它看成 0.6b 减 0.6c 会等于0，所以从这边你会发现 b 等于谁 ？b 等于 c，a 等于 b， 那 b 又等于 c， 那表示什么呢 ？a 等于 b，a 等于多少 ？c。a 等于 b 等于 c， 那请问你 a、b、c 加起来全部多少？1，所以 a 等于多少？1/3，b 呢？1/3，c 也是多少？1/3。所以按这种情况搬来搬去，搬到最后，每个城市的人口的比例是不是怎么样？一样的。对。这样了解是吧？哈，所以其实转移矩阵它的目的就是在这边。那你看到最后是1/3，那我们刚刚说到第几年？第2年看一下，0.33、0.334、0.336，这个差距是不是已经很小了？0.004，这0.006，这差距已经怎样？很小了。所以你在每乘一次，那个差距会越来越小，最后会接近平均分配。这样了解是吧？哈，所以我们转移矩阵的一个做法的好处就是在这边。好，那你把它补充一下，尤其这个稳定状态怎么去算，这个你要特别去留意哈。啊，把它写一下。